神啊，恁着学了耶和华，凡啊伫我内面的，也着学了伊的圣名。即点咱来吟圣诗48首，请起立来吟全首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伊予我的灵魂静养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，因为你甲我伫地，伫我对敌的面前。你用油抹我的头壳，恩典甲慈悲的确对我到一世人。咱即点三甲暗下来祈祷，万关用的阿爸爸上帝，阮感谢你。伫阮即礼拜中间，阮有拄着风台。虽然阮北部无啥物灾情，毋过阮会当
拄着非常大的水灾，也有真侪人的厝去互水淹去，也有人丧失伊的性命。主啊，阮求你会当赦免怜悯阮的台湾即个岛屿，互阮会当知影，阮做侪的代志，真侪拢毋是下伫处理的意思。毋过阮拢用阮家己的意念、心思来咧行，来咧做。主啊，求你互阮每一个人会当警醒，阮所行所做的，拢会当照主你的旨意，照主你爱阮行的来行。阮也为着阮教会过来所要做的事工来祈祷，互阮的牧师团会当有智慧，要安怎来带领南口教会，来互主你的名伫阮即个南口地区会当来兴起。主啊，阮伫下礼拜有要改选教会中职，有愿求主你的圣手施阮伫阮的中间，互阮知影，互阮会当有对主你来的智慧，来选出有才能、能力的人，会当来同齐甲牧师来兴起阮南口教会。阮将阮的日常生活拢交在主你的手中，求主你亲自带领引带。阮所求的无完全，阮要用主你教示阮的主祷文三角来祈祷。阮伫天日的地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民快，你的旨意成，伫地如亲像天日。阮的日时平安互阮，赦免阮的过犯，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，无必互阮入去试，就叫阮转入去了歹的，因为国、权力、荣光拢是所有，来来之。阿门。耶和华互百姓得到恩典，伫埃及人的面前，佮摩西即人伫埃及地，伫法老人人神的目睭中，甲百姓的目睭中看做尊大。佮来伫但以理第1章第9节，上帝互但以理伫太监长的面前得到恩惠怜悯。佮一个是创世纪39章21节，总是耶和华甲约瑟伫地，施恩互伊伫管家的人的面前得到恩典。即条咱来学了，请圣歌队来学了。因今仔要学了的是救主耶稣原理来听。学了煞，咱要请咱道牧师来今仔日的讲道是明白神的恩典。
亲爱的兄弟大家平安。伫基督信仰内底，恩典这个词，就是上帝奉互人、互人类的礼物。恩典的特点就是慷慨，还有白白的给予，完全出乎意外。重要的就是恩典是人不配得到的。所以上早以前出现伫创世纪中间，原文的意思是解释做恩惠已经做啦。圣经表示罪前无路通行，干那会当透过恩典才会得救。伫出埃及记10章第3节，大纪犯的罪得到恩典。中文翻做蒙恩，讲的是同款的代志。伫圣经内底的蒙恩，嘛是得到怜悯的意思。事实上，恩典这个字会当解释做怜悯，还是然后是什么？恩重、恩宠、恩重。恩宠这个意思就是，甲怜悯的意思是差不多的。那到底咱怎样会当了解上帝的怜悯对咱来讲有啥物利益？上帝的恩宠对咱来讲有啥物款的意义？以色列百姓用偌济时间才会当发现，因伫上帝面前蒙恩得到福气。上帝的怜悯替咱的生命带来啥物款的改变？怜悯甲恩宠，乃是上帝施恩予人两种的行动。伊会使人快乐去完成家己毋捌做过的代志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当恩典临到的时，迄个就是一个信仰，是上帝赐予人的礼物，是人毋捌受亏的代志。上帝的怜悯所予人的物件，是人袂堪得到。恩宠是上帝对人显明以旨意的一种的方式，伊是形容上帝对人所怀的意愿是好的。上帝统管万物，圣经记载万项事，拢互相的运作，互遐个敬上帝的人，就是照伊家己的旨意选调的，拢有利益。上帝怜悯甲恩宠是人无法度完全了解的部分。伊是上帝本性中间的善良，是人的头脑想袂通的奥妙。恩典跟怜悯以及恩宠，伊无法度用数学的方法去解释，嘛无法度用学术来定义。不过，当这个人会当享受上帝的恩宠以及怜悯的时，咱会当讲，迄个人就是一个成功的人。圣经直直记载讲，以色列人因为得到恩典，所以安怎。恩典的目的是要显明上帝伟大的作为，所以咱要注意的是，每一摆。咱若伫圣经中间看到恩宠的所在，上帝通常会特别强调伊。比如讲，伫新约的圣经，为什么上帝将玛利亚看作是一个因特别的负责人？为什么玛利亚有机会受竞选成做基督的母亲？圣经给咱提供一个真简单的答案，就是
玛利亚伫上帝面前得到上帝赐福，天使甲伊显现，对伊讲，伊是蒙大恩的女子，因为伊伫上帝的面前得到稳定。上帝稳定的人，普通人的中间变做无够普通。得到上帝稳定的人，甲世间人共款，看起来是普通人，毋过伫伊的世显出无共款的所在。伊会当伫众人的目睭中间受到注目，变做一个与众不同的人。因为伊的生命会变做愈奇妙的故事。因为得到稳定的人，伊会不断经验上帝的作为。圣经记载，是干那以色列人，还是玛利亚行蒙恩尔尔？摩西这位上帝所拣选的领袖，嘛是一个蒙恩的人。到底会记哩？摩西有42久的时间，是伫受放毒的状况，受放逐的状态40年。伊必须离开伊出世的家庭，伊一定爱离开去到一个真气氛的所在。后来发生一件代志，因为伊杀死一个埃及人，伊嘛需要绕跑。去到米甸的旷野，不过，摩西伫生命中迄段上艰难的时期，上帝予伊稳定，而且上帝用疗伤未教的方式，意想不到的方式，改变摩西的命运。摩西伫原本互人伫追杀的所在，后来变做比法老更加受欢迎的人物。本来是受人追杀的，后来是变做上帝重用的人，因为上帝介入，互规个局势大改变。恩宠是无法度用语言去解释。恩宠是超过咱的想象，超越人的眼光。伊伫礼路以外，对普通人来讲，迄个门是关起来的，无开的。有稳定入到人的时，稳定替迄个人拍开任何关起来、关起来的门。你后尾，当上帝稳定临到的时，无路通行，毋过门替你拍开。上帝有两方面，上帝稳定有两方面的意思。这两来是完全对立的，看起来是袂合，而且是互相矛盾的。出来记记载。第2章记载有一个利未支族的查甫人带工资，这个妇人怀孕生一个后生，看伊真孤罪，就甲伊藏3个月，后来妇人无法度去藏，藏起来，就摕一个篮将鞋仔，后将篮放伫河边。这是出来记第2章所记载摩西出世的故事。上帝对摩西生命中的计划，看受拢无过。不过真有趣味的是，当摩西出世了后，忽然间就拄着大的危机。咱可能想袂通，就是为什么上帝让摩西出世，
然后也真正的看伊想要互人甲伊杀害。出事了后，埃及王就命令讲，着甲希来人生的查某囡仔，迄段好去。原来只有女生才能够活下去。那你当想看卖？摩西无法度伫家己的家庭中间长大，你需要去互人带到河边去试看卖，有活落去的机会也无。差一点仔就死。大家感觉这是一种恩典应该有的表现无？这就是我要讲的，上帝的怜悯甲恩宠是两个对立的面向。上帝的怜悯的意思是，上帝愿意坚固你、祝福你，用伊的恩惠来围累伫你的身边。另外一方面，就是当上帝拣选某一个人的时，一定互伊恩典。不过，迄个人同时间会成做强敌的目标。迄个歹的了解，迄个人会当用跟上帝的时，所以迄个歹的就会想尽办法甲伊强敌，互迄个人失志。简单来讲，领受恩典的人一定会受到强敌。总是无论黑暗的关系有遮尔严重，所受的强击有遐尔厉害，上帝的怜悯会一直保护迄个人。这嘛是为什么虽然法老下命令要杀害所有出生的婴儿，不过上帝有权互故事有新的发展。所有的查某囡仔拢死，摩西为什么无死？这是上帝的怜悯，甲伊拯救，互伊伫这个过程中间得到保护，免死。这就是咱伫遮所讲的上帝的恩宠。上帝安排法老的查某囝来到河边，上帝将一个感动放伫法老的查某囝的心内，互法老的查某囝想要将摩西摕倒去。这不是偶然的事情，兄弟姊妹。得到上帝怜悯，得到上帝的恩典，若无经过真正是无可能成功的。若无做当的气力、力量、关系，怜悯就无法度展现出来。上帝的怜悯会当实现，是因为上帝用稳、刚强、甲冷静、仁爱、甲完善。上帝良善甲撒旦的邪恶之间的对立，总是好似像黑暗玫瑰野过光明共款。邪恶的力量也无法度赢过上帝恩典的气力。这就是因为怜悯甲恩宠总是伫看起来是绝望的中间。看起来是无希望的处境的中间，上帝替伊开一条活的路。上帝安尼做是要帮助遐人，上帝已经施恩互伊的人，会当完成上帝伫伊生命中的旨意。不过，对遐个无伫上帝里面命官顶冠的人来讲，就是那些没有得到上帝恩典恩宠的人来讲，那个门关起来就是永远都关起来。总是得到上帝恩宠的人来讲，任何看起来关起来的门，都会可能替伊拍开。上帝会替伊的囝
开道路，即便这条路看起来是要穿墙而过，也一定可以。上帝的恩宠会用一种特别的方式去影响一个人。摩西本来应该伫埃及成长的，而且伊的命运一定唔免讲，一定是一个劳力，爱过这种受压迫甲困苦的日子。不过，摩西不过上帝会运创替摩西开一条活的路，直到伊会当进入皇宫啊！你会当进入皇宫，成做法老的囝，身份变做王子。虽然埃及人想要找机会甲伊杀，连法老嘛是想要甲伊消灭。不过上帝的恩宠有缘互摩西徛着。有人可能会怀疑，也是提出反对讲，一个爱走路的人，敢会当讲是上帝惯做吗？不过唔通袂记，就是因为摩西爱走路去到别个所在，摩西才会当经验上帝完完全全的恩典。当人人生中间拄着艰难的处境的时，人会埋怨讲，为什么这款代志唔够我？人拄着艰难的时，一直找理由讲，到底是什么人会唔对？这种的悲剧为什么会在我们家中发生？为什么我的儿子会变成这样失控呢？为什么我身上患上这种的疾病？当人拄着困难的时，咱直直会问讲为什么？不过，如果咱将焦点转成这个故事的发展，我们就可以看见上帝的怜悯跟恩宠正在哪个人身上生命发展。如果不是遐个艰难的处境，迄个人就无可能发现家己是蒙恩的人，受护掉的人。其他兄弟姊妹，咱来互相来勉励，要记住这一点：有一摆拄着恶者的攻击的时候，千万唔通失志。当咱拄着黑暗关系的攻击的时，这代表上帝正在朝向你，上帝正在施展他的怜悯，让你在困难的当中得胜，成为他荣耀的见证。当恩宠临到的时候，有时阵第一个证明就是困难甲攻击。但以理伫迄个过程中间，上帝互但以理得到什么太监总管的怜悯以及好宽大。一方面，上帝已经带领但以理进入稳定的人生；不过，另外一方面，但以理犹原是一个受掠去做奴隶的人。上帝既然怜悯但以理，为什么容忍但以理受掠？为什么？目的就是将恩典显明伫但以理的身上。兄弟姊妹，莫看轻伫咱身上一切的困难，一切困难拢会当变做阳光。即便在受辱的时刻，上帝怜悯犹原无放弃但以理，直到但以理有做代志的智慧甲困难。但以理日子过一种简单以及圣洁的生活，甚至伊无免食
王提供的好料，伊教官一能愿用上帝话语有志感，但伊哩愿意甲上帝相合，结果就是上帝甲伊提升，王立伊做总宰，统管规个巴比伦。困难不是结局，困难只要显明上帝的能力。无论我们去到什么地方，无论当拄着什么款的处境，上帝的恩宠都会当将我们提升，而且保护我。上帝的怜悯会让我们成为众人眼中的祝福，即便在仇敌眼中，也是让仇敌嫉妒的对象。但以理遇见试探的时候，仍然持守，犹原坚持伊的信仰。即便他被提升到高高的位的时，伊犹原坚持爱敬拜上帝，就是伊因为坚持敬拜祈祷。迫害伊的人，我们都知道他被丢进一个什么样狮子坑里面，发生这款的代志，那会当讲这是上帝的怜悯嘛？咱生活中敢敢不是拄着真济亲像狮子坑的狮子在把我们吞噬了吗？我们的生活不是在工作的上，在处境的里面，不是有很多很多像狮子一样凶猛的事情向我们吞灭了吗？那对但以理来讲，这个狮子犹原是上帝稳定的记号。即便在狮子坑里面，上帝仍跟犹原甲但以理相合着，甚至上帝的贵人。用一种真特别的方式显狮子，有法度将但以理撕碎，因为天使已经封住了那些狮子。当巴比伦的百姓看到这个神迹的时候，他们都变成但以理所敬拜的神的跟随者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每一摆当咱想要领受上帝里面甲恩宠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准备家己，准备心去领受这个恩典，忍耐吞忍伫过程中间所拄着的艰难。艰难不是结局，上帝永远才是结局。咱的责任就是在逐项的试探、逐项的困境的中间，拒绝魔鬼伫咱承受所施的压力以及强力，唔通伫过程中间怀疑上帝。爱相信，只有咱甲上帝相合行，恩典的门随时都为我们打开。即便在困难的当中，上帝依然为我们开一条又真又活的路。这就是我们成为上帝儿女们特别的恩宠的待遇。求上帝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好好享受上帝的恩典。即便遇见极大的困难，我们也相信那些困难不会把我们伤害，上帝会把我们保护到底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上帝，求你来帮助，互阮会当有完全的信心来领受对你来所收属的恩典。虽然这个过程中间可能会拄着困难迫害，就你互摩西的以及但以理所拄着的困境，看见上帝的奇妙的作为，成做咱的学习的对象。
求上帝为充满伫咱的中间，互阮搁一摆领受气力来继续跑走头前的道路。我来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名来求。OK。即点咱来回应上帝的话，咱来吟圣诗249首 A 调，请起立来吟两首。我
起立。提醒咱兄弟姊妹注意咱的身体健康，尽量较莫出入伫公共的场所，也是建议咱大家当挂喙安吼。第二，咱小会定日的礼拜要举行第18届的中级改选，邀请兄弟为着教会中级改选来敬接祈祷。认领表示咱后壁的招待桌顶面遐有，会当放咱的干事登记。会证也伫咱本会兄弟，伫后礼拜拢会当出席来参加，名单有搭伫公告啦。当天是圣餐的联合礼拜吼，咱9点半开始。第三，下点要召开幼稚园的董事会，请相关的同工伫内先参加。下主日要召开定期的讲习会，也由愿请咱的同工伫内先参加。第五，协会举办的儿童的评果宴吼，伫顶礼拜5已经有平安结束。今年有足侪位的家长吼，拢有来参与咱的活动。也请继续为着后续甲家长的联络，会当更较熟悉。咱要请咱的交通长老来报告。兄弟姊妹大家听啊！我代表咱教会协会吼来分享顶一礼拜吼，咱连续吼举办10档的儿童品格营吼，来向大家分享吼。顶礼拜咱知影咱有风台嘛吼，其实前一礼拜我就烦恼到吼，因为到尾啊讲风台吼99%一定会来到台湾。吼，我惊到吼，因为拄顶礼拜拄好，咱要办迄个夏令营，这夏令营佫是咱第一遍吼，互学生囡仔带外口的，所以这足惊咱爱有迄个责任吼，有迄个责任。原本讲要带的所在伫双溪国小，迄个山林的吼，迄山林内底有足侪高空啦吼，还有足侪流浪这物件通佚佗、通体验的吼。但是伊比较山内底，咱就带伫等吼。所以因第一天去的时阵，第二天吼，教练团就决定讲安尼一定爱转来吼。结果所以咱接下来拜3到拜5拢伫咱的教会咧举行吼。感谢主一切平安吼。因为风台吼原本的行程拢拍乱吼，即嘛真考验教练的迄个临时的反应吼。原本有真侪个户外的活动吼，比如讲你高空啊吼。也是讲坐迄个流浪，迄个真侪体验吼，拢无法度进行，只要改变迄个内容吼。不过嘛，因为安尼吼，咱5天的夏令营吼，5天夏令营有3天的时间吼，咱就甲家长吼做伙来接触吼，互因有做一个亲子的活动吼，有邀请差不多一场拢20-30个家长来参加吼。即回咱的夏令营的主题是爱之语啦，吼，爱之语过程中咱嘛有教导父母要安怎用这个疼吼来对咱表达，对咱囝儿的疼吼。爱之语包括啥？肯定的言语嘛，吼，有的人爱受肯定，爱有精心的时刻，吼，就是爱陪伴你的厝里的人，爱有真心的礼物，吼，服务的行动甲身体接触吼。即通过这活动，互囡仔、互家长
拢知影讲，咱教会咧讲的听是安怎来表现吼。啊，即摆咱就来看一段影片，这是这5天以来吼，这学生囡仔所参与的这活动吼。双溪国小不是教练带去的，而是囡仔家己去的哦。训练伊家己会当免啊坐车吼。就是去街仔头吼，去找人啊，共表现你个听。啊，所以有送人礼物啊，吼，啊有对人做一寡服务啊，吼，啊，迄拢无熟悉的人吼，伊家己去找，啊，过程中间有受真济有专人，有人无爱吼，啊，伊来通过安尼吼，去表现对人的听。啊，这家长来参与伫咱的活动的中间。较可惜的是，因为风台的关系，咱拢变成室内活动。时间就互因附近有一个家长看，迄个因做伙一个同乐会吼，那亲像去一个夜市啊，佚佗的共款，啊，拢家己设计，啊，然后做道具拢是家己做。是囡仔咧对话哦，迄天的人吼嘛有针对家长咧做爱之语啦。啊，第5天时间好，就伫咱外口生活
总共有27个学生囡仔，其中有2/3的囡仔拢是外口，毋是咱教会的囡仔吼。啊，原本我会记之前甲咱大家报告讲，有可能今年办夏令营是尾啊一档，因为过去10档来，并无看到有人因为咱的夏令营进入到教会内底吼，啊，感觉真正有一点仔失志啦吼。不过今年通过这个风台吼，互咱同学生囡仔的家长有一寡连接了吼，我突然间感觉讲，这是上帝为咱开的一条路吼。有可能咱若准以后要办的时阵，通过学生囡仔同家长迄个亲子活动吼，会当甲家长揪入来教会内底，安尼咱就会当将这个夏令营当作是一个福音的窗口，会当出去啦吼。所以我嘛有计划讲，伫8月份的时候，因为因即回无高空嘛，咱有讲要做高空的训练，迄个无高空，所以有可能伫8月份的时阵吼，会设法来办一个亲子的高空体验吼，啊邀请这个家长去转来伫咱的教会，啊咱来做高空的体会吼，高空体验吼，啊毋嘛会当继续甲咱的幸福小组一寡进一步的连接吼。好，以上报告，谢谢。出补充报告。哎呀，这顶啊，哦，拄则讲迄高空就是锁啊，伫咧顶悬吼，啊，咱搭爬起来啊，为锁啊这边，爬起这边安尼，吼，迄叫高空。啊，海一边，搁海回，搁海回安尼吼。啊，对囡仔的即个平衡发展吼，真帮助安尼吼。啊，真安全，无问题吼，啊，搁有攀树。爬树啊，毋是安尼爬哦，锁啊叫落来，慢慢爬起。所以这是咱差不多这10年以来的咱种体验教育吼，啊，真茫讲会当透过甲家长搁较做一个连接吼，感谢主。但是今晚咱先来看真重要的一件事，我相信这是咱若是敢若4年一摆吼，咱会选举牧师来到遮吼，已经经过即摆第3摆的选举啊。哦，第3摆的选举，4年一摆，时间讲长无长，讲短嘛无短，这4年的时间吼，互咱兄弟姊妹吼会当无论是咱的中级同工吼，咱看到这10年以来吼，拄则头长老嘛讲吼，遮个囡仔那迄阵头第1年来参加的吼，即马已经特别大学毕业后吼。差不多吼，啊，所以真感谢主吼，互咱会当有即个机会为着即个青少年，也是讲主日课吼，遮个小朋友办遮个活动。咱长老庄有真侪教会拢即马无主日课啊，有主日课拢10位以下，真侪教会吼，无论是北部、中部、南部，真侪根据咱的总会的统计，有主日课的。教会数已经无甲一半，吼，这是危机。感谢上帝，互咱会当伫咧即个过程中间，幼儿也都吼，咱看咱的主日课的人数差不多幼儿10通的啊，吼20个左右安尼，吼会当好的活动。即摆嘛真侪教会拢无法度办即个儿童夏令营，咱的教会。伫愿感谢上帝，问题咱爱好好把握，爱思考，要安怎样真做教会。所以咱这边的中级改选嘛，其实应该袂当讲改选改选是敢若感觉是无好的，真情拢无好的，咱改掉选换新的安尼。毋是啦吼，咱应该是讲咱中级的选举，任期到当然咱搁选，咱搁选。咱的中级即个拢真优秀，每一位中级拢真优秀。今年咱要搁加2位执事，咱即马执事有8位执事，今年要加2位执事，所以有10位执事。球员有6位长老，所以咱的教会在稳定成长。你看今仔日周报写的是150位的兄弟姊妹在参与聚会。平均一个
即个10位兄弟姊妹啊有1位中级服务啦吼，那安尼来比例，咱教会比例数是拄啊好，是拄啊好，所以感谢上帝，帮助咱的教会伫人口的所在，人口咧加添的过程，所以搁较重要的是，咱是毋是有心要正做中级，这是真重要的一件事。咱就爱为着这件事来祈祷。所以毋茫咱即个名单继续伫后面咱的名单有2款，一款是名单是所有的会员，但是另外一款的名单就是迄天会当有选举权的会员。3个月咱若设立3个月以内就无法度有选举权，受选、被选，拢无法度。所以但是咱是会员，所以有伫迄个会员的名单，咱嘛爱来参与，咱嘛爱来参与。有选举权的兄弟姊妹，伫咧另外一张的名单顶悬，迄张名单就是咱伫后礼拜拢爱出席。那无法度出席，比如讲有一位青年，伊请假讲，老师我真正无法度公司派我去美国。我拄啊好迄个时间爱去美国，就不可抗力啦。其他旅游啦，方面的这小会会个评断啦，会个看到底诚做不可抗力。通常因为旅游是讲外出，可能就无法度来一个请假成功安尼会当认定，所以这是真重要的。真毋茫讲，咱兄弟姊妹尽量。你若讲要外出，尽量会当改期，你著即马即礼拜较紧来个改期，来看当即摆的选举，即摆的选举，真忙。所以咱嘛爱来记得，为着选举，毋若是干那过程，因为我相信每一位兄弟姊妹，上帝互咱有即款的使命，互咱会当伫咧透过圣经的教示，伫遐来选出咱即个单顶悬就拢有写，圣经真侪的记载，因安怎伫咧当时选出遮个即事长老，所以真毋茫兄弟姊妹，咱每一年每一摆4年一摆的选举，咱来看待，尽量通请假，尽量请假。若要请假，一定爱甲牧师，也是小会长老来请假，因为阮爱知影讲即个人数。虽讲咱的选举是过半数就会当成会，甲即个合会共款年度的合会过半数就会当成会。总是牧师真毋茫会当2/3，较规格、高规格邀请2/3的兄弟姊妹拢来参与，知影讲咱的教会即马在做宣教的方向，愿主来赐福帮助，所以邀请兄弟姊妹爱为着即摆的选举，咱来祈祷，咱敬者祈祷，所以有即个敬者祈祷的即个单，互咱填写，咱会当来填写，伫咧后面交代落遐，你倒一工对今仔开始，像牧师我今仔日中昼我就敬者祈祷，一摆，明仔载，逐工我拢有倒牧师嘛有，咱的中级嘛有，有个中级，是照咱的身躯会堪的你毋通讲我拢总一礼拜拢无爱食。但是虽讲安尼真好，但是你嘛爱有啉物件，啉流质的，安静，为着咱这边的选举，安静来祈祷，我相信这是上帝互咱的另外一款的学习，所以邀请咱兄弟姊妹，你若有方便，会使你要为着这边的选举敬者祈祷，看名单会当写，填写，你要啥物时段？早起、中昼、暗顿，大概是这3个时间，咱会当来参与这个敬者祈祷。其他的资料就是看咱这张单，互咱清楚知影，以及这个会员名单2边拢有。你若发现你的名毋对，也是讲这个你无伫内面，但是你已经超过3个月啊，入会节已经超过3个月啊，无伫迄名单内面，你甲牧师讲，甚至是
无真正无名单伫内面，我会去你有会籍伫遮，嘛爱甲老师讲，甲干事牧师咱小会报告，这真重要，这真重要。好，咱即时咱就请起立，咱做阵来祈祷，请起立，请咱起立。咱三个来感谢，听阮的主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主，你互阮用世间人的方式，也就是选举的过程中间，来选出合乎你旨意，阮的忠心。主，阮感谢你，你恩待阮，用即款的方法来帮助阮，来看到上帝你的恩宠伫阮的内面。阮献上阮的感谢，感谢这位上帝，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会当结连伫主的内面，阮的肢体，阮必须4年一摆来选出阮的长老执事同工三甲甲2位牧师做伙伫南口教会，阮三甲来兴旺福音。主，阮感谢你过去的日子对阮的关顾，互阮每一位忠心拢尽心尽力。会当为着上帝国的福音来拍拼，甲阮所有真兄弟姊妹做伙来学习，安怎样要真做温度的宽恕。主啊，阮实在是袂堪认，总是主你拣选阮真做传福音的使者，帮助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伫个后礼拜，阮就要来举行4年一摆的中级选举。主，阮恳求你信心甲阮三甲地地。来帮助阮，感谢这位上帝，互阮有真好的传统。阮无有伫遐来学习，阮无有用社会的方式伫遐来选举，阮乃是单纯用祈祷的心，安静阮的心。伫即个拜舞的中间，阮来思考，阮感谢这位上帝过去对阮的眷顾，阮遮的有人的忠心，因真尽心尽力，拢咧拍拼。来宣扬上帝国的福音，料理教会所有的事工。虽讲这个过程中间依然有做需要调整改变的，总是主感谢你，互阮伫这个时阵会当透过4年一摆中级的选举，帮助阮每一位兄弟姊妹，阮嘛要搁加出2名的执事来选出符合上帝的旨意，阮的中级。阮求迄位上帝帮助阮，会当时刻为着这件事来祈祷，阮甚至要来敬请祈祷，求主你继续保守带领阮南口基督教会头前的道路，会当永光上帝名。感恩恳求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请坐。这是来介绍一位这个兄弟吼。张姊妹吼，张月丽，是不是？你姊妹来请站起立哦，好，我们欢迎欢迎马太林基督长老教会应该是到时阮准备教会安尼好，是欢迎你欢迎你大家咱来中间应该是搁一遍拍鼓仔来欢迎81岁的人姊妹来到咱的中间，感谢主弟兄来讲。再来，咱来关怀大岛为着咱即摆风台，来为着遐个有饮水也是土石流的所在，逐个人的厝，来为着因国灾区咱来大岛，搁有伫咱厝邻调用的姊妹。陈义祥、厉觉仁、杨晓文、马来金、曾文德、潘美月、杨敏珠、郑明霞、林林女珠、徐建廷、欧明达。幼儿有带伊的有林学仁、甲洪分展弟兄的妈妈幼儿为着咱教会1楼礼拜堂甲3楼礼拜堂有咧整修。代志来大岛甲奉献，咱奉献的报告，请咱家己看，若有错误，咱用咱的过节来更正。即点咱来读即礼拜的经句，记载伫约翰福音14章21节，咱大家同齐来读2摆来，有我的面面。
修理的人，即个就是听我，听我的人，免得着我的白听伊，我也免听伊，不将分心体面伊。有我的命令，佮修理的人，即个就是听我，听我的人，免得着我的白听伊，我也免听伊，佮将分心体面伊。接咱来上映508首，请起立来念全首。因时选咱请道务师祝祷。圣神的感动，甲恁众人三甲一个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免。请坐，坐倒。后照了，咱才来大家行平安礼。这里有一个好像手表的盖子哦，好像手表的盖子不晓得没有松紧掉了，我们来放在这里。